的慈悲以及这么深远的祝福。接着我们请张千人张老给我们大家慈悲。我跟你讲什么？
还没有完全达到修道的这个智慧。说这个智慧啊，得要人人要有，要有什么智慧？要有啊，度化众生，化世界为法同的智慧。说这一句话呀，我也常常的，为什么常常的？说我们点禅寺现任啊，说法的这个志愿，说我们老师师母也跟我们老先生的志愿一样，化世界为法同。说问问我们大家有没有法同？我们大家有没有法同？说我们点禅寺有的时候都不喝，那你给我啊不喝，我给你不喝，说这些个事情，说这都是说我们呢修道的坚持。说我自己我知道，说你们怎么说，我本人我自己都有这个心，说我也希望你们大家也不要有这个心，不要有你，不要有我。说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活佛的弟子，我们不应该有这个心，说这是你，这是我，对不对？大家说是不是？是。说我们应该大家要一致，都是老师师母的徒啊。我们呢，每一个人呢是化世界的人，可是化世界的人，对吧？我们自己想一想，有没有化自己？我们自己有没有化？是啊，我自己我得有这个，我得有这个理想，是我们不能以化世界为法，是我们自己本身没有啊，把这些个事情做全，叫人家大家去开始。是我们第一，我们要真实要重大。大家这一句话听得懂听不懂？说你不容易真实，你不容易重大，是你修道方土可破没有用，因为大家都是僵尸，都是顶上尸。说这一句话，那你们要时时刻刻记在心里啊，要尊师要重道，说得要尊重前人。说如果你前人苦苦了言度化你，说我们都西从的大陆来到台湾啊，说不为道，为替老师师母，替老先人操心费力，为什么？为了愿把父母都撂在大陆，来在台湾。这一句话我也唱给你们，说你们呀，本省人看父母回家就可以看，那我们大陆人家想看看父母，看了一堆图都看不见了，那你们本省人应该要替我们大陆人想一想，是不是这个样子？是啊，说希望你们大家要体谅你们亲亲人的苦心啊。说他一个小姐来到台湾，千辛万苦，上有亲人，下有好事儿。说大概你们也知道，说你们做了领袖，那你们就知道了，知道你们亲人的苦心，是不是这个样子？是。说你们不做领袖不知道，俗语讲得好，说养儿才知道帮娘们呢。我说的就是俗话，说这个俗话呢，希望大家要做到。说养儿女呢，哎呀，才知道啊，我妈妈养我的时候也是这样子。那么我们当上点禅师，当上讲师，讲师点禅师都是一个道理。大家要了解，哎呀，说当初我们前人对我们的时候也是那么苦心，是不是这个样子？是。大家有没有听懂？有听懂。有听懂，我们呢要脚踏实地，要好好去做起啊。第一要尊师要重道，说如果你尊师你不重道，那你也不能成道，你重道不尊师，那你也不能成道。说我讲的呀都是亲近的话，我们跟陈先生跟亲姐妹一样。那么我呢，我不会跟你们客气，说如果客气，第一对不起老师师母，也对不起我们老先人一番苦心，84岁夸夸地来到这个地方，来到台北，打釜山来到台北要好几个钟头的车，是怕人家为什么？就是为我们大家的性命着想。说陈先生辛辛苦苦打日本这个各国都去，
所来的这个地方，身体也不好，给你们操心受累。说是讲了以后，是老先生刚才也讲了，讲了以后是你们想陈先生他上哪里去去享福？我说你应该坐在屋里头享受了。他说我还不能享福，我还是要出去奔跑转荡去。说他已经60多岁，他还要去奔跑。那你们呢？那你们还年轻得很呢，那你们也要奔跑啊，要去闯荡。你闯出荡来，就是你们将来以后的盛宴。那你们大家有没有听懂？有。你们要不要去创盛宴啊？对啊，创出盛宴来是你们自己。老前人讲了，说开创守成，你不开不创，你怎么守成呢？你有什么守呢？是不是？是不是这个样子？是。大家有没有听懂啊？有。有。要不要去做去啊？要。要行我们的真功实善，将来以后龙华大会，让我们去请我们大家呀。请赴宴的，大家要知道，到那时候希望啊，回到让我们那个地方，希望一个人也不少，统统的到让我们那里去赴宴。老前人领着我们跑，后头领我们一大溜，这不是我们老前人的威风吗？这不是陈前人的苦心换的吗？大家了解不了解？了解。好了，那么我呢，时间宝贵。大家的时间呢非常宝贵，我也不敢给你们呢，这些个事情你们都知道，也不要给你们呢多说话，多说你们都知道了。就是说，第一，我还要这个念摊子，就是说要尊师要重道。说两全其美，你讲了以后啊，你的后学跟着你，你怎么做，你后学跟着你怎么做。说你不尊师，你不重道，那你讲了以后啊。你的后续了也不会准时，也不会重道，也不会对你怎么样，对不对？对，是这个样子。是啊，说希望你们大家要记住这两句话。啊，今天呢，我给你们讲这几句话就好了。希望你们大家开荒办荡，各国去开荒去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。好，那么今天先给你们讲两句话就好了啊。操心受累，花钱，说很满意，很好啊。谢谢。